这也是你的孩子啊，你想让他一生下来就没爸爸了吗？这个孩子只是个意外，他本来就不该来到这世上。我想要的从来都是雪儿，可是你们却害死了他。这个孩子只是个意外，原来他本来就不该来到这世上。楚心雪，我心里从头到尾可以牺牲一切，只爱雪儿，根本就不喜欢你。雪儿本来跟我在一起，可是你们却害死了他。生死结束了，逆女，你就非要和你妹妹抢孤舟城吗？我竟然重生到了确定联姻对象的那天。我看顾家那小子对小雪是一片真心，你又何必自讨没趣呢？严家那小子虽然是个残疾，但他背后可是西城第一大家族，你要多替楚家考虑，别耍性子。原来早在这一刻，错误的种子便已种下。那这一次，我就成全你们。我同意和严家联姻。你说真的？但我有个条件，我需要1个亿的嫁妆和妈妈留下来的戒指。什么？1个亿？你疯了！这严巡礼本来是我好不容易给小雪找的联姻对象，谁知后来竟成了个走不了路的残废。无论如何，也不能让小雪嫁过去受委屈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与严家联姻对公司帮助非常大，要不然我也舍不得你嫁给一个残疾人。父亲的偏心一点都藏不住。上一世若不是我以死相逼，他最终还是会逼我去严家。毕竟楚心雪才是他最爱的那个女儿。你又去找爸爸说了什么？想知道自己进去问啊。我和周成是真心相爱的，你非要横插一脚，还要逼我嫁给那个残废。姐姐，你可真自私。你爱的是他吗？你爱的是从我手上抢东西，只不过抢的都是我不要的垃圾。你别高兴得太早，周成已经跟他妈妈说了，非我不娶。你就等着嫁给那个残废吧。楚蔚然，你为了嫁给我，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啊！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那你告诉我，为什么我妈执意要让我娶你？我心里从头到尾只爱雪儿，根本就不喜欢你。你母亲点名要我，是因为我是楚家真千金，而不是什么来路不明的私生女。姐姐，我知道我身份低微，处处不如你，可你也不能那样贬低我吧。楚蔚然，你好歹也是当姐姐的，为什么什么都要跟妹妹抢啊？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心机这么深沉？爸爸，然然，这是你的妹妹小雪，她以前呢，在外面过得很辛苦，你要多让着她，听到了吗？爸爸，为什么我们不能带着妈妈一起搬过来？要不是为了他妈留下的家产，我又怎么会委屈小雪，让她这么小便和妈妈分开？乖，爸爸呀，以后每个月都带你去找妈妈玩，好不好？
爸爸，我从没有玩过那个。好，爸爸明天就给你买。就想要他那个。先给妹妹玩，下次我再给你买新的。玩吧。直到我长大，也没能等来父亲答应给我买的新娃娃。又争又抢的，从来都不是我。联姻人选已定，婚礼将在7天后举行。婚礼当天，联姻双方需要在这婚书上签字确认。你的？你去跟爸爸聊了那么久，就是为了和周成联姻，现在还拿婚书来刺激我，有意思吗？顾周成，上一世我欠你的，7天后我尽数还给你。是名字，确定没弄错？没错，不行，我必须得给周成哥哥一个惊喜。雪儿，不管结果如何，我只爱你一个人。你别担心，我明天继续去向我母亲求情。我这便宜爹生你，还不如生个肿瘤。楚新旭，既然你想演戏，那我便配合你。顾周成，等着我送给你的惊喜。奇怪，以往的看见我维护雪儿，可不会这么……听说严家那个残疾少爷吓走了好多佣人呢。是啊，我也听说了，好像就只留了一个打手在身边服侍。那打手的命据说是他救的，也许是为了报恩吧，不然谁受得了他啊？小姐的命怎么这么苦？夫人去世的早，老爷又领回一个私生女，现在还有他和一个残疾结婚。唉，都说严巡礼无能且暴躁，可现在我也急需严家这块跳板。楚家我是待不下去了，我得好好想想该怎么应付这个严大少爷。小姐，老爷找您。爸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好端端的严家突然说要退婚，是岂有此理！退婚？上一世并没有这个情节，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？严家要退婚？爸，你可答应我了，就算姐姐不嫁，也得是我和周成结婚啊。姐姐，该不会是你风评不好，严家才退婚的吧？婚书还没送出，严家只知道是和楚家千金联姻，到底是谁的风评不好，还不一定呢。好了，和严家的联姻必须成，你姐姐不行，你也得上。爸，看来我这个便宜爸爸也没多爱这个私生女，他只是爱他自己。这事我能解决啊，只要把答应我的东西准备好。你能解决？好妹妹，是不是该感谢我帮你守住了垃圾？他竟然没趁机和我抢顾周成，到底在耍什么阴谋？小姐，今晚是西城世家子弟们每月1度的社交晚宴，您还是像之前一样不参加，对吗？听说严家二少与严玄礼不和，这倒是个可以利用的机会。今晚备车，我去。好的，小姐。哎，小姐以前可是从来不参加这类聚会呀，今天这是怎么了？啊，她好漂亮啊！这谁家的千金啊？怎么之前从来没见过？
又一个主动送上门的呀。严二少，久仰大名，听说最近严家喜事将近啊？你是哪家的小姐？你怎么知道？小门小户不值一提，只是恰好听了点八卦，听说楚家私生女最近也准备联姻，不知是不是巧合啊？难怪我那残废大哥着急要退婚呢。私生女配残废，那倒正好。退婚？嗯。啊，真是可惜，我还以为有好戏看呢。唉，本少爷出马，这婚他即定，你就等着看好戏吧。为了这1个亿的启动资金，只能先委屈你了，严大少爷。你算什么东西，居然敢提退婚？你一个废人，还真把自己当回事儿。哼，这婚你不结也得结。哼，派人把他给我看住，没我的允许，不许他踏出严家一步。好的，太太。简直是欺人太甚！少主，我的命是你救的，只要你点头，我现在就杀光严家那帮杂碎。棋局未定，何必急着陷桌？把人看好。是。去宴会。你是要去找楚新雪？上一世，楚新雪和严世宽私下联手欲加害于我，却意外坠楼。严世宽四处散播谣言，引来顾家那疯子对我疯狂报复。这一世，该换他们付出代价。走吧。拜见少主。少主，保镖已经提前换成我们的人。先失陪了。说你风评不好，你还不承认？怎么，第一次来就要勾引男人啊？还以为是什么大家闺秀，没想到也不过如此。就是，这人怎么这样？心脏的人，看什么都是脏的。我说的不对吗？之前怎么没见你来？隔天还在跟我抢男人，今天就攀上严少，真不要脸！啊！你个贱人，你敢打我！你个贱人，你敢打我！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！姐姐，你别拽我啊！姐姐，你干什么？放开！姐姐，你别拽我！你放开我！雪儿，落水了！楚美人，雪儿，他好像在溺水了。继续打！少成，救我！有没有人来帮我下呀？雪儿，顾州城，顾州城，顾州城。
小姐不是最怕水的吗？怎么突然学起游泳了？八成是因为顾少爷漏水吧？听说救上来时啊，人都失去意识了。如果我会游泳，就能早点抓住顾州城。阿顺，救人。是。救什么？没事吧？哎呦，看看这事儿了。你没事吧？我是知道你会游泳，所以才先救的小雪。都是因为我惹姐姐生气了，就算姐姐要推我下去，也都是我活该。是你推的她，你又发什么疯？亏我刚才还在担心你，你明知道雪儿不会水，简直蛇蝎心肠。顾州城，当初我真是眼盲心瞎，救了你这么个忘恩负义的东西。州城，太惨了吧！姐姐，你就算再嫉妒我们，你也不应该害人啊！这不是说楚家大小姐痴情顾州城多年吗？这倒是像恨了多年。哎呦，透了呀！楚蔚然，你干什么？我蛇蝎心肠啊，送你再下去洗洗澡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这不是严家那个残疾少爷吗？长得倒是挺帅，可惜了，听说他那条腿就是被严家二少给弄瘸的。这些大家族的内斗也太残忍了。哎，小点声，严二少听见就完了。他就是严巡礼。谢谢。他好像和传闻所说不太一样。这死残废，才第一次见，怎么就像和我们有仇似的？严巡礼，你来干什么？很不巧，方才我正好目睹了他被你身后那位推下水的全过程，所以我来还他一个清白。就是我啊！周成，我没有推他。哎，看吧，叫你别乱跑，你偏不听啊！要不是楚家那小姑娘救了你啊，我真不知道我还怎么活呀！我雪儿以前救过我，绝对不会做这种事，不可能，雪儿绝对不会做这样的事情，你一定是看错了。看来你被他骗得不轻啊，哼，还真是蠢得可以。他好像很了解楚金雪。你，严宣礼，别以为你背后有严家，我不敢拿你怎么样，不过就是个废物，根本配不上雪儿。原来在顾州城心里，楚新雪就值得一切更好的，而我随便嫁给什么人都可以。楚蔚然，我是真心爱雪儿，除了她，我眼里容不下任何人，别再强迫我娶你了，算我求你了，啊！好，顾州城，还有3天，一切都将如你所愿。什么情况？我记得上一世，他对顾州城的确不是这个态度。哎，他包忘拿了。哦。派人给楚小姐送回去。是。知道了。少爷，严家母子发现我们私自出来了，
他找到了你母亲的戒指，说如果你要坚持退婚，就毁掉。回岩家，立刻。是。自从那天晚宴以后，严家便再未提过退婚一事。看来严雪女最终还是妥协了。妈妈留给我的那件婚纱怎么不见了？站住！你还给我！你干什么？这可不能怪我，都是姐姐的婚纱质量太差，我就是轻轻碰了一下。这是我妈妈留给我的婚纱，你凭什么碰她？楚蔚然，你打她干嘛？她弄坏了我妈留给我的婚纱，我不打她还要谢谢她吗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看着姐姐的婚纱太好看了，我想试一下。我根本没有，给我，别演了。周成哥，楚蔚然，他都已经知道错了，你还要怎么样？够了，楚蔚然，你能不能别这么无理取闹？他把我婚纱弄坏了，你觉得是我在无理取闹？小姐今天还没吃早饭，估计是低血糖又犯了。这个送给你，以后只要我在，就没人能够欺负你。然然，对不起，那天是我太冲动了，我不应该打你的。然然，你开一下门吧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以前或许我会为这几句话心软，可是现在我不会心软。再放过你，从此我们都不要提起。顾哲成，这一次我不再期待有你的未来。一天以后，你我的人生都将彻底转型。然然，等一下，爸爸还要送小雪出嫁，只能委屈你了。爸，你是不是还忘了什么？哦，到了严家呀，一定要多帮爸爸打听严老爷子的喜好，还有以后严家跟咱们公司的合作能不能……这个不孝女！小姐，顾少爷拦车，好像有事要找你。雪儿，雪儿，雪儿，我想清楚了，我们私奔吧。我不要名，也不要钱，只有我和你。雪儿，雪儿。原来这就是你上一世在婚礼上迟到了那么久的原因。看来口口声声说爱着你的楚心雪，最终也没有同意和你一起私奔。雪儿，小姐，要把车窗摇下来吗？不用，很快你就能如愿以偿了。希望你的一片真心能换来你想要的爱情。开车吧。雪儿，雪儿，我想要的从来都是雪儿，别再强迫我娶你了，算我求你了。雪儿本来跟我在一起，这下你满意了？饶我！
是你害死了他！发着一层初妆，我们要不回理想，还耗尽了归途的光。愁死了！要不是为了拿下顾州城，我才不想待。帮我扔了吧，反正我以后也用不到了。哎，您好。怎么还没到？楚蔚然，肯定又是你搞的鬼。把他送去趟浑水，强迫我和你结婚，这下你满意了吧？啊？亲家母，这什么情况？这我也不清楚啊。收成不是一心想要娶你们家那个楚新雪吗？见二位新人面向彼此，新郎为新娘揭开头纱。怎么是你？周成，啊？怎么是你？啊？怎么会这样？楚蔚然呢？周成，其实婚书上写的一直都是我的名字。我想给你个惊喜，你别怪我好不好？所以，今天孤身一人嫁去严家的是然然。楚蔚然，你为了嫁给我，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啊！够了，楚蔚然，你能不能别这么无理取闹？原来他早已经做出了妥协，可我还一步步的紧逼。周成，周成，你今天是怎么了？你不是一直都想跟我在一起吗？今天我们终于要结婚了，你难道不高兴吗？是啊，这不是我正梦寐以求的时刻吗？我应该高兴才对。可为什么我的心还是好像空了一块？姐姐，她一直都看不惯你对我很好，我每天都过得提心吊胆的。以后我终于不用再过那样的日子了，我们可以好好在一起了。雪儿说的没错，以前他总爱在我们之间横插一脚，他看见了我对雪儿好呢，便又吵又闹，现在终于走了，再也不会有人欺负雪儿了。雪儿，都是我不好，今天是我们的婚礼，你是我唯一的主角，至于其他人，我并不关心。我就知道周成哥哥心里只有我。请二位新人共饮交杯酒。哎，真好。请二位新人交换戒指。周成，你还记得这个地方吗？当然记得。当年顾少爷意外落水，楚小姐明明不会游泳，还义无反顾地救了他。天哪，这简直就是命定的缘分吧！从雪儿救我的那一刻，我的心里便再也装不下其他人。兴许是最近太累了，才会提不起精神。你怎么没带那条手绳啊？
手绳的颜色太深了，跟婚纱不太搭，我就先放起来了。你等我一下。雪儿曾说过，这条手绳是她最宝贵的东西，从小到大都不离身，怎么这么重要的日子也舍得摘下？周成，都是因为他，你才能和我相认。对我来说，它有特殊的意义。伸手。今天我决定把它送给你，这样每次你看到它，就都能想起我了。原来他是为了我。从今往后，雪儿就是我顾周成的妻子，我一定会护她一生周全，与她白头偕老。哎呀，好啊，好啊！周成，这是我妈留给我的婚纱，好不好看？周成，这是我新学会的，尝尝看。周成，你要去哪儿？等等我嘛！楚微然，你现在是在严家的婚礼上吗？这就是你想要的，用这种方式来报复我。都等多久了？新郎怎么还不来？这是谁家小姐啊？这么不受待见，连一个残废都不想和她结婚。来不来了人？夫人，少爷他不会来了，您还是别等了。没想到他对这次联姻竟如此抗拒。小心。可那天的他看起来并不像是这么冷漠无情的人，他的脾气果然同传闻一样，令人捉摸不透。上一世就被扔在婚礼现场，没想到这一世又经历了一遇。这世上没有永远的靠山，从今以后，我的底气自己改，严家绝不是我的终点站。少主，楚小姐说她没有等到你，自行先回严家了。让她睡3楼客房，不准靠近我房间半步。楚微然，行了，别再耍性子了，跟我回去。别再耍性子了，跟我回去。顾周成，你疯了！为了气我，为了报复我，你就这么作践自己，嫁一个连站都站不起来的残废。楚新雪和我抢了一辈子，小到一条手绳，大到我的整个人生。可现在，我不会再继续陪她玩这个无聊的游戏了。你未免也太高看自己了。严家是我自己选的，和你没有半点关系。够了，你闹这么一出，不就是想让我扔下雪儿来找你吗？腿长在你自己身上，你有在这纠缠我的功夫，不如多回去陪陪你的新婚妻子。好了，我知道你在生我的气，气我找了雪儿，没来找你。可我现在不是来找你了吗？你先跟我回去，顾周成，你还不明白吗？我们都已经做出了选择，你选了楚新雪，我选了严巡礼，我跟你没什么话好说的，你走吧。楚微然，楚微然，你跟我回来！给你台阶你都不下，严家的残废，脾气出了名的差，用不了几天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我在意他干嘛？明明我已经有雪了。不，这就是他的目的，他不一直都这样，耍性子闹脾气，好抢走我对雪儿的关注。楚微然，这次我不会再惯着你的。沈小姐，你可真是好算计啊！
你可真是好算计啊！原来当时在宴会上故意找我，就是为了借我的手去逼那个残废结婚。你就这么想攀上严家这根高枝啊？谁给你的胆子？啊，敢利用我？不过是相互利用罢了。这样的结果，不正是你想要的吗？楚心学果然从一开始就别有用心。按照上一世的经验，他很快便会跟严世宽联手。婚后整整1周，我连严轩礼的影子都没见到过。上一世严轩礼经手的龙湾新区项目，就是在这个月底的股东大会上出的事，他也因此彻底失去了严老爷子的信任。但这一次，我们是同一条船上的蚂蚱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不管。严轩礼，严轩礼，严轩礼，少夫人，少爷一大早就去公司了，又不在。喂，请问是楚蔚然小姐吗？我是。您的面试通过了，明天上午9点，请到严氏集团1楼报到。好，我明天一定准时到。严氏集团手握全西城最顶尖的项目资源，上一世我就一直想进严氏工作，可顾州城好面子，本就不希望我出去抛头露面，更不可能让我去顾氏的对家上班。这一次我一定要把握好机会，说不定还能帮到严轩礼。我已经按照您的吩咐，提前盯住了部门里那几个可疑对象，他们果然都是严世宽的人。少主，你真是料事如神啊！人总不能在同一个地方摔倒第2次。第2次？项目助理的位置还空着，找到合适人选了吗？人事部最近新招了几个，他们明天就会来公司报道，你先看看。这个人的专业能力还不错，把他调到我这来吧。是。是他。呀，这不是被严家残废抛弃在婚礼上的新娘子吗？姐姐，忘记告诉你了，爸爸现在已经把公司交给我了。今天来，我就是来找严二少谈合作的。当初我只不过是想要进家里的公司实习，爸爸都总是找各种理由拒绝，没想到现在他却能轻易将整个公司都交给楚心雪。楚家交给你，算是离破产不远了。他怎么在这儿？谁知道，可能是来找他的残废老公吧。那残废把他一个人丢在婚礼上，他怎么可能还会留在严家？他一定是来找那残废退婚的。想什么呢？我先进去了。去吧，我在这等你，一会儿带你去见见我朋友，再一起吃个饭。好。楚小姐，你一定很优秀吧？才刚入职就被调到核心部门了。再怎么核心，也只是一个小小的项目助理，可能连严轩礼的面都见不上。到底该怎么提醒他注意呢？楚小姐，前面右转就到了啊，谢谢。严轩礼，楚小姐，又见面了。严总，是你把我调来这儿的？
是啊，你的简历很优秀，这次把你调过来呢，是因为想让你共同协助一个大型项目。在家他连见我一面都不愿意，怎么会把我调来他身边？难道是为了监视我？是龙湾新区的项目。好，我一定全力以赴。记得上一世的这个时候，她已经嫁给顾州城了，怎么会来严氏集团工作呢？听说严老爷子马上就要回来召开股东大会，宣布公司继承人了。那两位严总最近可都在暗暗发力呢。这有啥悬念啊？公司的实权可都在严二少手里，严大少那个副总只不过是一个虚职，以后这公司啊，还是严二少来继承。这两人的斗争如此激烈，上一世严巡礼的项目出事，肯定少不了严世宽在搞鬼。楚微然，楚微然，你和他项目助理，他那么对你，你还来这替他工作？顾州城，你还真是阴魂不散。婚礼的事儿我都知道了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那严巡礼就是一个烂人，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后悔？我最后悔的事情就是没有早点认清你。严巡礼他就算再不堪，也比你这个空心人好上上百倍。还嘴硬，他把你一个人丢在婚礼上，让你沦为全西城的笑柄，你还在这替他说话？我知道你是要故意气我，对吧？我和雪儿结婚，让你心里不舒服，可无论你再怎么样，都改变不了事实。我是不会辜负雪儿的。顾州城，你还在这做梦呢？我早就已经不在乎你了，你也别再来纠缠我。怎么可能？你喜欢了我10几年，难道我还比不过一个瘸子？哼，原来你知道啊，那仗着我这么多年的喜欢，装聋作哑的是谁？忘恩负义的又是谁？顾州城，我告诉你，我早就已经不是之前那个乖乖等你的楚蔚然，我们之后不会再有任何交集，请你也别再来纠缠我。哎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他！放开我！放开他！严巡礼，这没你的事儿。只要他还在严氏集团一天，就是我的员工。我只是一个员工吗？谁给你的胆子，在我的地盘动我的人？你看见了吗？在他眼里，你不过只是一个工人。楚蔚然，你清醒一点，他就是一个没有心的残废，根本不拿你当回事。你也就只能在这上面找点优越感了吧？在我看来，他比你更像一个完整的人。还在跟我赌气？行，我答应你，只要你以后不再为难雪儿，跟她好好相处，我一定会像以前一样对你好。这样总行了吧？我再说一遍，你放开他！怎么，一个残废想学别人英雄救美？你看，这就是你选的人，连站起来都做不到，更何况严家的所有财产都是严世宽的，你跟在他身边只会毁了你一切。毁过我一辈子的人是你。好了，你也闹够了，跟我走。
啊！你是怎么站起来的？啊！如果发现你再敢骚扰他，就不只是一拳这么简单了。也许你原来不是残疾。你敢打我？周成，你没事吧？你谁啊？怎么随便打人啊？严雪里，他不是瘸子吗？怎么站起来了？是你害死了我最爱的雪儿，我要你给她陪葬！看来得尽快把婚离了，好成全你们这对狗男女。姐姐，你真是的，周成哥哥平时对你也挺好的，你就看着他被打呀。这都是他自找的。少主，好，你们给我等着，顾家的少爷被打，顾家不会就这么算了。周成，我们走。严总。慢点儿。你不是残疾吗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是在装残疾，对不对？我要是装的就好了，就不用被骂这么多年残废了。也是啊，哪有人能做到如此隐忍，伪装整整10年？如果严雪里能站起来，也不至于被那严世宽打压到这种地步。他们不该骂你，一个人是否完整，看的是心灵，不是身体。在我看来，人内心的狭隘和残缺才是最可悲的。你今天突然那样站起来帮我，对你的腿会不会有影响？我没事，你不用担心。那就行，今天的事情真是谢谢你了。以后要是再遇到这种事情，我自己可以处理好。你的腿还是得好好养着才行。老板帮员工出头，不是应该的吗？看来他把我们之间的关系分得很清，闭口不谈联姻的事。既然如此，那便依他的意思，就以职场身份相处也挺好。不过，的确不应该当着你的面打他，是我冒昧了。这有什么的？他那样活该被打。你跟顾周成，难道他是担心我和顾周成之间还纠缠不清？毕竟我喜欢顾周成10几年的事，整个西城人尽皆知。那都是过去的事了，你放心，从今以后，我和他都不会再有任何的交集。你们离婚了？不行，这样问也太冒昧了。我们走吧。他对顾周成的态度和以前简直判若两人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查过了，严选里的那种残疾，只有在特殊的情况下才能站起来一会儿，不过只能撑住一下。总体来说，他还是个残废。一个废物，有什么好嚣张的？姐姐也真是的，就眼睁睁的看着你挨打，亏你还那么关心他。这都是他自找的。我从未见过他如此冷漠的眼神，以前我擦破一点皮他都心疼的不行，难道这一次他是来真的？周成，
你不会还在想着姐姐吧？怎么会？有你在我身边，我想她干嘛？我到底在害怕什么？我爱的一直都是单纯善良的雪儿，而不是那个骄纵任性的楚微然。好心人帮帮忙吧，孩子哮喘不上气，救护车还要好一会儿才能到，求求你帮帮忙吧，送我们去医院吧。继续看，别理他们。我跟你们帮帮忙。真晦气，碰到这种事。当初那个奋不顾身救我的雪儿，怎么现在像变了一个人？周成，我有点冷。哦，把车窗都关上。早就给你准备好了。来，披上它。原来你都记得，果然还是你对我最好了。当时那个女孩真的是雪儿吗？我可真够混蛋的，竟然3番2次怀疑雪儿。救我的不是她还能是谁？雪儿从小就不受宠，一直活在楚微然的阴影之下。我绝不能再为了楚微然而委屈雪儿了。周成，我先回房间换个衣服，等会儿要见女朋友，我想打扮得漂亮点。好，我在这等你。好。怎么全部都是雪儿的照片，一张楚微然的都没有？这是雪儿小时候的东西，怎么被扔在这里？今天楚新雪在妈妈的照片上乱涂乱画，我去和她抢，她却把照片撕坏了。我真的好难过，这是妈妈留下来的唯一一张照片。今天楚新雪抢走了我最爱的布娃娃，她说爸爸最爱她了，让我别想着告状。其实她不说，我也知道的。世界上最爱我的人早就已经不在了。这些都是楚微然的东西。保证书，我保证以后一定让着新雪妹妹，不会再找她要回我的玩具。爸爸带回来的东西都让妹妹先挑，以后她打我，我也不会再还手。保证人楚微然。怎么会是这样？从小一直不受宠，一直被欺负的人，不是雪儿吗？诶，这不是魏然小姐的手绳吗？怎么在顾少爷的手上？你说什么？这手绳是楚微然的？对呀，我记得很清楚啊，我和大小姐一起长大，见过她戴这个手环，只是后来好像被二小姐给抢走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肯定是你认错了。雪儿怎么可能抢别人的东西？况且当初我落水的时候，就是雪儿救的我，我亲眼看见她手上戴着这条手绳。什么？你说是二小姐救的你？可我明明记得是大小姐救的你啊！当时大小姐救你，险些半条命都没了，在医院里足足躺了1个星期呢。什么？救我的人不会游泳？雪儿不会游泳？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
大小姐和二小姐当时都不会游泳，只是大小姐救了人，从医院回来以后就突然开始拼了命的学游泳，说什么只有这样才可以救心爱的人。家里也没剩几张大小姐的照片了。哎，你看，她从小就一直带着的。怎么会这样？难道这么多年我一直认错人？不对，一定有什么误会。这个图文一走，我倒是有些无聊了。从小他喜欢什么，我就和他抢什么。现在没人和我抢了，我倒是有点不适应了。还是你厉害，连那个他追了10几年的不周成都被你抢到手了。可不嘛，就凭一条破手绳，他就对我死心塌地，到现在还以为是我救的他呢。哼！这不是雪儿的东西吗？楚蔚然，你能不能别总抢她的东西？你没事吧？我知道你会游泳，所以才先救的雪儿。原来这些年我一直被蒙在鼓里，我恨错了人，也爱错了人。是在门口。周成，怎么会？这些东西不是早就该被处理掉吗？顾周成，周成，你听我解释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个样子的。不然还是哪样？是我小时候不懂事，怕你讨厌我，我现在已经知道错了。那这个呢？你怎么解释？他联手什么事也知道了。周成哥哥，都是因为我太喜欢你了，我怕姐姐把你抢走，所以我才用了这样的方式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好不好？楚新雪，你现在说的每一句话我都不会信。我们的婚姻到此结束，从今以后你别再纠缠我。周成，楚蔚然，无论如何我也绝不会让你得到顾周成，你只配和残废过一辈子。哎，顾少，今天不是说带夫人来聚餐吗？怎么不来了？我还听说他那个总来纠缠你的舔狗姐姐嫁给严家那个残废了。恭喜啊，以后终于没人再来打扰你们俩了。他们给我闭嘴！怎么了这是？顾少你……然然，是我一直错怪了你，你还会原谅我吗？然然，然然，少爷，这是您为夫人专门订的朱丽叶，是最为顶级的茄花月季品种，今早才从 F 国空运过来。这是由西城最顶尖的烘焙大师亲手制作的蛋糕，也是夫人最爱吃的蓝莓味儿。昨天雪儿不舒服，我陪她去了趟医院，没去成你的毕业礼。
这是补给你的。周成哥哥，你怎么知道我最喜欢月季了？原来你也喜欢。给大家透露一个最新八卦：严家的残废和他的新婚妻子竟然一直是分房住的。你们说，他是不是真的不行啊？是啊，不过是商业联姻，他们怎么可能会动真感情？况且那严勋礼脾气暴躁，冉冉绝对受不了他。没想到你刚入职短短半个月，竟如此得心应手。这是行政部订的下午茶，你吃吧。行政部怎么知道我喜欢吃蓝莓的？会在简历上写自己喜欢吃的食物的人也是不多见，我当行政部当然会印象深刻了。严总，行政部给您订的下午茶到了。严总，这是……放这就好。这个是行政部另外订的。啊？不对啊，行政部订的是我手里这种，您桌上那家甜品只接受私人预订，这行政部根本就不可能订。我的意思是，他可能换供应商了。对，没错，就是这样。我先走了啊。行政部还挺大方呢。那我就要来尝尝行政部的特别福利了。很好吃啊，谢谢严总。简直比我还拼。一切顺利。这么重要的项目，
交给我去谈，不担心啊？我相信你的能力。听说你要重新出去找工作？不行，你都已经离开职场那么久了，怎么可能应付得来？别到时候捅了娄子，给我丢人。我相信你的能力。原来并不是我不行，只是我曾经对着一面扭曲的镜子看了太久。好，我一定加油。没想到严雪里不仅脾气好，工作能力也一流，简直和朝文判若两人。可为什么他对我这么好，回到家却还是不愿意见我一面呢？老爷子态度坚决，短期内估计还没办法离婚。如果这一世我再准备充分一些，和我联姻的人或许就是他了。少主，属下觉得楚小姐似乎有点可疑。你说什么？属下觉得楚小姐似乎有点可疑。你说什么？你好，我来拿文件。不好意思，林助理，你要的文件已经被取走了。啊？林秘书，市场部的楚小姐已经来找过我了。楚蔚然？对，就是她。你是说，这段时间我让你处理的项目里面的漏洞，都被他抢先一步解决了？是的。若不是上一世我都踩过一遍，这次也绝不可能考虑得如此周全。严老爷子马上就要回国召开股东大会，况且严世宽母子早已蠢蠢欲动，少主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啊。整整半个月了，他还是不肯接我电话。他是在生我气吗？还是……然然，怎么是你？怎么还想被打？你这个疯子！我问你，你把楚蔚然藏哪了？顾州城，这里是严家，你给我放尊重点。他不在我这儿，况且上次见面的时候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了，他不想再看见你。难道他已经后悔了，搬出严家了？我就知道，他绝对不可能愿意留在你这个残废身边。别让我再在严家看见他。放开我！今天的合作谈得很顺利，项目也在正常推进。接下来只需要在股东大会当天完成最后一项任务，就能帮严玄礼彻底改写上一世的结局了。少主，严世宽母子最近没怎么回来，看样子已经在暗中谋划什么。这是楚蔚然的项目资料。偷文件偷到了楚蔚然的头上，还如此明目张胆的放在这儿。楚新雪，你这一招可不高明啊。今天是最为关键的一天。上一世有一批重要的零件在被送检时，被严世宽暗中替换了样品，导致质检不合格，
给严氏集团带来了重大的损失。而这一次，只要能够赶在股东大会前，将原本样品质检报告原件拿到，便能够顺利化解此次危机，反败为胜。还有2个小时，得抓紧了。股东大会马上开始了，不如让我们顺路送你一程。看来先前的举动果然已经打草惊蛇。哼，不必了，我自己去就行。那怎么行？如此关键的时候，我怎么放心让严大少爷到处乱跑？不知这废物使了什么手段，之前给他设下的套全被他躲过了，这最后一局绝不能冒险。带他走。我劝你还是不要轻举妄动的好，不然把手给你剁了。少主，已经提前安排好了，工厂那边有我们的人。好。严董事长好。严董，你在国外的这段时间，宽儿将公司不仅打理得井井有条，还成功引进了数千万的战略融资。您请看。确实不错，但是我听说其中不乏有巡礼的功劳。严董，说到巡礼，我这里有一份关于他的重大工作失误，还需请严董您过目。爷爷，大哥他这次确实是糊涂了，竟然在重要的零件上偷工减料，现在这件不过关，估计会给咱们公司造成一大笔损失啊！严巡礼，你给我好好解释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爷爷平生最恨偷奸耍滑的人，这一次我看你怎么翻身！你给我好好解释解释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严董，您是不知道，这段时间严副总负责的项目屡次出现失误，再这样下去，我们集团的名声会变坏。是啊，必须得好好处理这件事情。看来我还是对你的希望太高了。我得为严副总说句公道话，他在职期间的业绩大家有目共睹，早年也是他母亲一手将集团做大，此事还请严总仔细调查。你们到底收了他多少好处？严董，其实有些事我一直没敢跟你说。你不在的这段时间，严巡礼不仅无故发怒，赶走了身边的家仆，他还无视您先前与楚家签订的婚约，屡次试图退婚，甚至在大婚当天把楚家千金独自扔下，如此不堪之人，怎能担当重任？柔芳华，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，遣散家仆是吧？谁不知道那些家仆是你的人？你的那些人不仅对少爷百般刁难，还对他恶语相向，甚至连楚家的婚约你都……够了，简直是胡闹！严巡礼，你如此作为，哪有半点严家子孙的风范？看来严氏集团的继承人，我也该做最后的选择了。应该快了。我宣布，慢着。严董，怎么来的是楚小姐？
严董，这批零件的质量完全符合标准，之所以质检不合格，是因为有人暗中替换掉了送检的样品，妄图陷害栽赃严巡礼，这才是真正的质检报告。岂有此理！你告诉我，究竟是谁竟敢干出如此龌龊的事情？就是他们。你胡说！严董，他和严巡礼就是一伙的，他们早就串通好了，你可千万不能相信啊！就是，你凭什么说我们栽赃陷害？你有证据吗？证据？想看是吧？我这就给你。你就按我说的，把样品换成这个，等我接手严氏集团，保证有你下马的担子。我根本没有做这事。这个视频明显就是 AI 生成的，绝对就是诬陷。你给我闭嘴！我是老了，但是我不傻，竟敢耍这种卑劣下作的手段，你们简直是恬不知耻！提前预判，行事缜密，还对所有的细节了如指掌。周薇然，怎么办？我好像发现了你的秘密。我宣布，此刻起由严巡礼担任严氏集团。此事不妥吧？严巡礼在外风评并不好，还是残疾，让这样的人接管集团，只怕会流失掉那几个重要客户。是啊，您这么草率的做决定，看来我们得重新评估一下持股风险了。各位，今日种种，想必足以让大家清楚，这外界的谣言究竟是谁在暗中推动了吧？严总的腿也并非完全残疾，只要假以时日，好好休养，很快就可以恢复正常。各位股东们不必为此多虑。什么？巡礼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你还能再站起来？正如楚小姐所言，看来是真的。怎么可能？他那腿我亲自确认过，这辈子都绝对不可能再站起来。好，从即刻起，由严巡礼担任严氏集团总裁一职。至于你们，立刻停职查办，回去给我好好反省。散会。走。严董，这公司好歹有一半的业务也是我来办的，你怎么能……还不快滚！小姑娘，今天多亏有你了，要不然我这老头子又得被这奸人蒙蔽了。爷爷客气了。你是然然？当初我和楚老爷子定下婚约的时候，你还是一个小不点儿，没想到现在出落成如此水灵了。你个好小子，竟敢把这么漂亮优秀的姑娘一个人放在婚礼现场，还不赶快过来给你夫人赔罪！夫人？您说什么？她是我的夫人？不然呢？这可是我亲口许下的婚约，你的夫人除了她还能有谁？行政部怎么知道我喜欢吃蓝莓的？原来这些并不是巧合。对不起，我让你受委屈了。如果我知道联姻对象是你，我一定不会让你独自面对。我欠你的一定会补给你。原来他一直把我当成了楚新雪，难怪他在公司和家里面对我的态度截然不同。好吧，原谅你这一次，下不为例。这就对了嘛。然然，
严巡礼，你给我放开他！然然，我全都已经知道了。从小不受宠的是你，被欺负的也是你，还有当年救我的人也是你，都怪我听信了楚心雪的那套说辞。我真的知道错了，原谅我这次，行吗？这些从来都不是什么秘密，是你执意要当一个瞎子。然然，你再给我最后一次机会，我发誓，我会用一辈子来弥补我曾经对你的伤害。顾哲成，你的爱我已经不需要了。我做过一次错误的选择，这次我不会再错了。难道你真的要选他？你们才认识几天呢，能有什么感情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们到现在还在分房睡。多谢提醒啊，不过我打算从今晚开始就搬去和夫人一起睡，为我的疏忽呢好好弥补。然然，你要怎么样才肯原谅我？你说。好啊，那我希望你能永远从我生活里消失，从今以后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。Tell me your name in this hopelessly word. 然然，然然，我已经和楚心雪离婚了，这辈子我非你不娶。然然，然然。放开我，然然！楚蔚然，你这套欲擒故纵的本事还真是了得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抢走顾州城，你这辈子也别想从我手里抢走任何东西。你说的事情我答应，但我还有一个条件，就是楚蔚然必须跟严巡礼一起死。这么久了，终于在家里能见上你一面了。这一次你选择了我，可我却搞砸了。我甚至还想着赶紧离婚。等一下，为什么要说这一次？这一次？还有哪一次？提前预判严世宽在项目里设计的每一个陷阱，你应该和我一样，都是重生者。好端端的严家突然说要退婚，真是岂有此理！夫人，少爷他不会来了，您还是别等了。原来这次所有的反常和变数，都是因为他和我一样，在竭尽全力的试图改变一个错误的结局。所以上一世楚心雪坠楼，就真的只是意外。上一世，他被严世宽给收买，起初想把我推下楼，可自己却失足摔出了栏杆。后来的事，你应该都清楚。如此葬送自己的一生，楚心雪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恨你，还是该可怜你。都过去了，还好上天又给了我们第二次机会，这一次我们都没有错过。这一次我差点错过你，所以你想怎么补偿我？你能永远从我的生活里消失，从今以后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。然然，你一定是在气我，对不对？你明明以前那么喜欢我，怎么可能说放下就放下？
周成，这是我妈妈留给我的婚纱，是不是很好看？没长眼睛啊！逗你呢。啊？哎。可我当真了。冉冉，你说的对，是我眼冒心想，是我装聋作哑。我一直以为我爱的是楚新雪，可我现在才发现，原来我爱的人是你。冉冉，你一直期待的属于我们的婚礼，你等了这么多年，一定会答应我的。我觉得还不是时候，等你的腿好一点再说吧，不急这一时什么。我也是时候告诉他真相了。冉冉，接下来我可能会消失几天，3天后的晚上8点，我会在西华公馆等你，给你准备个惊喜。西华公馆？那里可是整个西城最豪华的私人商业会所，隶属于西城商界一位强大而又神秘的人物。他为什么会约我在那里见面呢？好，3天后见。啊！终于快要结束了，3天后我会把一切真相都告诉你。啊，这就是西华公馆，你们说的人难道是？没错，今天晚上我们要见的就是这里的主人，圈子里都敬称他为少主。他有个奇怪的规矩，若想求他办事，只需要用秘密做交换，哪怕是杀人放火的事，他都有求必应。哼，就这么简单？当然不是，那位爷可挑剔的很，不是所有人的秘密他都感兴趣。要不是他点名要你们2个，我又怎么可能费尽心思拉你们入伙？放心，事成之后，我们严家的大项目都找你合作。哎，好好，走吧。这次严巡礼和楚蔚然必死无疑。爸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在顾及他？他帮严巡礼夺走严氏集团的时候，可都没考虑过我们。我们跟严氏的合作全都丢了。少主，他们来了。想必你就是大名鼎鼎的西城少主。我的规矩你们应该都清楚吧？当然，只要你答应帮我们消灭那2个人，我们一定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就是不知道少主您想听什么秘密？奇怪，这少主怎么看起来如此眼熟？我喜欢收集别人内心深处最阴暗的秘密，那些不为人知、藏在心底、见不得光的秘密。所以还请各位拿出你们的诚意，
如若让我发现中间掺了假，后果你们是清楚的。好，那我第一个来吧。我叫楚新雪，是楚家的私生女。今天我要公布一个秘密。奇了怪了，这是什么频道啊？怎么调不回去啊？我从小就很嫉妒我的姐姐，她的所有东西我都要抢走。我抢她的玩具，抢她的独颜名额，抢她爱了10几年的男人，哪怕这些都是我不喜欢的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哎，你们看，那好像是西城少主的专属标记。在我前妻重病的时候，就已经选好了下家。哼，看中他，也只不过是看中了他的家产。至于我们的孩子，也只不过是我这段婚姻里不太想要的附属品罢了。这男的也太不是人了。就是楚家大小姐也太可怜了，怎么就摊上这样一个罢了？原来这么多年以来，我竟然从未发现她过得如此辛苦。26年了，直到此刻，你才终于说出了心里话。今天的会咱们就开到这儿，好吧？当年严巡礼的腿其实根本不是骑车摔废的，而是被我一棍子一棍子给打残的。我就是看不惯那老东西夸他的样子。严氏集团是我的，谁也别想抢。孽障！所有人都以为严巡礼他妈是哮喘发作窒息而亡，只有我知道，那天晚上他是被我亲手用枕头捂死的。谁让姓严的这么痴情，好想和陆家的婚约，偏要娶那个青梅竹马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让那贱人彻底消失。少主，我们已经跟你分享了秘密，您是不是该兑现承诺了？好啊，既然大家都如此坦诚相待，那我也正好有一个秘密想跟你们分享，并且我打算用这个秘密来换你身败名裂，废你贞德。你到底什么意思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严巡礼，怎么是你？你真能站起来？我知道了，一定是你这个家伙装神弄鬼，冒充西城少主，一定很难受吧？我倒要看看你给自己装什么假肢。待会儿你们就知道，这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。严巡礼，那天他可不像是装的，难道他真的是西城少主？楚家破产了！怎么会？怎么可能？不仅如此，公司还欠下了巨额的债务，我们偿还不了了。楚家彻底败了。妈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那老头子把我们从严家除名了，我名下的所有财产就在刚刚被全部收回。现在我们身无分文，
无家可归了。爷爷他怎么会这样对我们？我可是他孙子啊！到底都做了些什么？哼，我不过是帮你们顺手开了个直播，不客气，让所有人和我一起来实时观赏你们的表演。这不是真的！哥，我们只是一时糊涂，你要不帮我跟爷爷说说话，让他们饶了我们这次。晚了，这个错得用命来还。严巡礼，你这个疯子！早知如此，我当初就该顺手把你给掐死。那我还真得好好感谢你了。哥，放开我！严巡礼，我们楚家跟你无冤无仇，他们做的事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对啊，我们是被他们给骗来的，我们什么都没干。是吗？你们那样对魏然，还在这装无辜，你们一样该死，全部带走！可恶！这是啊，然，你跟严巡礼求情，把我们放了吧。你得帮帮爸爸呀，爸爸是爱你的。以后楚家的公司、财产都给你啊。如果妈妈能有重来一次的机会，我宁愿我自己从未出事，也不想让她为你这种人毁了自己的一生。楚锦城，你不配当她的丈夫，更不配做一个父亲。楚蔚然，你给我回来！你给我回来！楚小姐，就是这里。谢谢。早该知道你是骗我的，没想到不仅不是残疾，还是令人闻风丧胆的西城少主。我隐忍这么多年，就是为了给我母亲一个交代。从今往后，我不会再对你有任何隐瞒。生日快乐！自从妈妈离开后，这还是第一次有人记得我的生日。巡礼，真的很谢谢，不只是为了生日，还有你所做的一切。夫人客气了。打开看看吧。是李教授课题组的邀请函，我做梦都想报考他的研究生呢。你怎么做到的？是李教授亲自看出了你的才华，我不过是牵线搭桥罢了。这是我收到过的最好的礼物。重生后的第一天，我就已经下定了决心，这次我不会再试图寻找可以停靠的港口。我是一往无前的船，我要的是帆，是桨，是燃料，不是船锚，而这就是我想要的远航。我记得李教授的学校不在西城，我可能得离开一段时间了。那你……我陪你去。你刚来公司的时候，我就听说，那是你一直以来的梦想。以后，只要是你想要什么，我都会帮你实现。
原来真正的爱不会让我弄丢自己，而是能让我看见越来越好的样子。好了，先吃饭吧。哦，对了，我还给你准备了一件礼物。这个戒指盒怎么跟我妈妈留给我的那么像？这里面是楚新雪和楚锦城这些年做过的罪行，具体该怎么处理，由你来决定。当然，如果你想，我可以让他们消失。我本以为，当这一天来临时，我会不择手段的将他们对我的伤害100倍奉还。可没想到，现在的我是如此的平静。巡礼，我会用我的方式，让他们接受应有的惩罚。好，全听夫人安排。我要干干净净的走向没有他们的未来。哎，对了，我的文件还在车上，你先进去吧。反正我现在已经什么都没有了。既然如此，那么姐姐你的幸福，我当然也要全部毁掉。少主，属下无能。昨晚楚新雪放了把火，趁乱逃出去了。此人心事极端，你和夫人一定要多加小心。不好！楚新雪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姐姐，我等你很久了。楚新雪，你想干什么？你疯了！我清醒的很，姐姐，要怪只能怪你自己。老老实实的和你的残废老公度过下半辈子不好吗？非要来抢我的东西，夺走属于我的一切，那些东西本来就不属于你，你难道还想毁了自己的后半辈子吗？我的一辈子都是被你给毁了。为什么你从出生起就有光明正大的身份，而我只配躲躲藏藏？难道我不该抢吗？楚新雪，这个世界上不只有你争我抢，你死我活，是你自己把路走偏了。随你怎么说，反正一切都要结束了。去死吧！夫人。顾州城，冉冉，顾州城，冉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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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的是你。我没做梦吧？顾州城，谢谢你救了我。再有1个月我就要离开西城，你好好养伤，
祝你以后好好生活。然然，你要离开。然然，你还是不肯原谅我吗？然然，你帮我煮了糖水，你心里面一定有我，对不对？你看，然然，其实再上一次，我就准备向你求婚了。求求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好不好？再也不会有第二次机会了。我已经爱上严轩丽了，我会和他一直走下去，绝不后悔头。不周成，你也有你的路要走，该向前看了。然然，我的心存侥幸被滴成沙砾。然然，我真是个傻子，我曾经拥有着世界上最美好的爱，却不懂得珍惜，我竟然彻底失去你了。那明明是你给我准备的糖水，怎么还给别人了？小气鬼！以后你想喝，我天天煮给你，让你喝个够。走吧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干嘛？搞这么神秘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到了没？到了，快看看吧。你给我！你还给我！你干什么？这是妈妈留给我的那件婚纱。这是妈妈留给我的那件婚纱。天哪，这和原来一模一样。我专门请了全西城最顶级的设计师重新修补，保证100%还原。心里，谢谢你。我真的以为我再也见不到它完整的样子了。我还等着你穿上那天呢。啊？你忘了吗？我答应过你的。我欠你一个婚礼。西城少主严巡礼和楚家千金楚蔚然的婚礼于今日举行，现场正声名流云集，场面极其盛大，堪称一场世纪盛典。凭什么？凭什么你可以好好活着享受这一切？吵什么吵？再吵给你关禁闭！在座各位，让我们有请新郎新娘入场。请新郎新娘交换戒指。是个戒指。是个戒指。小严哥哥，我舍不得你，你们什么时候还到北城来玩呀？我这身体大不如前了，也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机会再和你们一起来北城度假。会有机会的，你看他们俩现在这么要好，不如我们以后把这个戒指传给他们，说不定20年以后相遇，他们就凭这个相认呢。好。巡礼，没想到你就是当年和我一起在北城度假的小严哥哥。当年妈妈们在北城度假时一见如故，可后来就再也没有机会见上一面了。我竟从未发觉，你和我就在同一座城市。缘分的力量这么强大，兜兜转转，我们还是走到了一起。
接下来的日子，无论顺境或逆境，富贵或贫穷，你们是否都愿意毫无保留的爱着对方，陪着对方，对他忠诚，直到永远？我愿意。新郎，可以亲吻你的新娘了。当你不再深陷错误的泥潭，而是选择先成为一个完整灿烂的自己，真正的爱自然会寻光而来。